沙姜鸡包不放水，皮脆肉嫩味道没。鸡肉剁块加沙姜，少许花椒可增香。再加一包盐焗粉，抓拌均匀是鸡粉。最后封上花生油，腌半小时是需求。砂锅炒香姜和葱，再把鸡肉放锅中。鸡肉炒香扣上盖，淋圈米酒别等待。小火焗上10分钟，鲜香气息往上冲。么么么么么么么哒。